薄情怀，作者杜牧。烟笼寒水月笼沙，夜泊秦淮郡酒家，相思不敌亡国魂，结江犹唱何庭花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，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